从他过去的童年经历，我们可以非常清楚地理解他为什么在前面那条片子里边说他喜欢女生吼他管他，他认为这种方式就是他理解的感情的亲密链接。九号男嘉宾你好。你好，刚刚在 VCR 里面看到你说注重浪漫然后送礼的事情，然后我个人的观点是送礼其实不在乎送的是什么，是在乎对方喜欢什么。那比如说我是一个吃货，尤其爱吃甜点，如果说在一个节日他送我一箱港荣蒸蛋糕，那么我一定会为他的表现打满分。所以给你送十箱。所以这一点也请你可以记在你的小本本上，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没问题。韩冰雨。韩嘉宾你好。从你前面的 VCR 当中看出来你好像喜欢姐姐类型的女孩子，就是因为可以管着你，可以指导着你一些事情，是这样吗？对，是这样的。因为我总共谈过三段恋爱吧，就是这三段全都是比我大的，没有比我小的。就是作为姐姐想跟你说，其实姐姐不希望猜你的一些小心思，你的选择性不坦诚在姐姐眼中就是不是那么直接。姐姐喜欢的弟弟就是那种直接冲动不计后果的，所以我给你灭灯，不好意思。我想问一下三号为什么灭灯啊？其实他各方面都挺符合我喜欢的类型，从他上台然后比较可爱的步伐，我就觉得他是一个很正直的男生。但是刚刚我看到 VCR 里面你有说善意的谎言，但是我是一个不太会去揣测别人心思的女孩子，如果说男生不把他的想法表达出来，可能我就不太理解，所以两个人就会误会。我认为两个人在一起可能直白一点会更好。好，我知道了，谢谢你。对，加油。谢谢。我发现男嘉宾到这个舞台上很喜欢讲，现在我是这么想的是因为我过去的某一段经历。所以有些时候就是我们可能不信大家是会同情的，但是我们可能同情自己的同时也要学会用另外一种眼光来看待这个世界，不一定过去的经验一定会复制到现在，也不会影响到未来。我们如何去建构一个符合当下的彼此的一种更健康的关系。男嘉宾刚才提到的你的童年当中，我一直有一种担心，我会害怕在你的整个青少年阶段你对自我价值有一个强烈的质疑。你可能从小就会想父亲和母亲分开这是他们的感情选择，可是为什么他们都没有选择我呢？这个问号可能在潜意识里会困扰你很久，然后这样会有一种就对自我价值强烈的否定感，就说是我不好，那一定是我身上有很多很多的缺点，然后会不断地去想这些缺点，它会有一个自我强化，强化到一定程度之后，内心的那种极其的不安全感和那种自我价值的那种飘忽啊，它会使得你对周边的强链接有强烈的渴望。包括三号为什么一定要上厕所的时候都要看着自己男朋友，他害怕那个链子从手中滑落，他必须牢牢地握着，就所以你们的内在的核心都是如何重塑坚定的自我价值。我可以跟你分享一个小方法，你回去之后呢，你拿一张 A4 纸，你在上面写大概20到30种优点，然后找到大概10个左右你最好的朋友，还有你最信任的家人，你的姑姑，你的表姐，然后你让他们每个人在上面勾3个你在他们心目当中最闪光的地方，你把那些被勾的最多次的词写在你那个日记本的扉页，用大红色的笔标明，你要清晰坚定地把它植在你的心里，扎根在你的心里，告诉自己我在最了解我的人心中我是这样这样和这样的人，这会跟你整个童年的潜意识形成一种对抗的力量，
而且那些时间长了之后，它会反作用，真实成为你的长处，你明白吗？你的心里那个根就扎下了，你就松弛了，你知道我是这样的，我有价值，我值得被爱。谢谢你，老师。陈明刚才说的那番话呢，也是我本来准备说的，我意思是一样的，就是你要想清楚一个问题，你要给对方或者说给女生一个爱上我的理由。不会有女生因为你愿意双手奉上手机，因为这件事爱上你，不会的。怎么说呢？就是刚刚的经历，大家在短片里也都看到了啊。我之前的人生的终极目标就是说，我要成立一个家庭。然后为了这一点呢，我就是疯狂的去追寻爱吧。但是经过上一段之后，我就会发现，如果说你把自己丢掉了的话，别人也是不会爱你的。就是我们要修复自己，哪怕说这条路并不容易。至于说家庭这方面的话，我很感谢我姑姑这20年来对我的照顾。说句实话，如果说没有我姑的话，我今天真的也不可能站在这个舞台上。当然我也很感谢我妈。之前20年的时候，我其实是很不理解她的。我在想，为什么小的时候你不要我？但是，我记得那是我大二的时候吧。我妈妈要到了我姑姑的联系方式，然后又要到了我的联系方式。我妈说想见我一面，然后呢，去见她的路上，我其实心里很忐忑，我不知道该怎么样去面对这样一个最熟悉的陌生人。当我就是她一打开家门迎接我的时候，我一发现，哇，我妈老了那么多，她跟之前真的一点都不一样了。虽然说我印象里她很模糊嘛，那一刻，然后我才发现，就是我有点理解我妈妈了。她当时没有选择要我的原因，就是因为她想给我一个更好的生活。她觉得我爸这边不管是教育啊，还是说各方面物质条件都会比我妈妈她自己更好一些。我现在我很感谢我妈，谢谢。和解的力量好了不起啊。如果我们渴望一份100%粘人的爱情来治愈自己，不如在我们过去的生活中看到真正曾经身边爱过我们的人，和那些我们曾经不理解，但是现在回头想想，其实那份母爱一直都在。哦，我相信他的母亲也会很开心。是的，是的。每个人的人生都可能会有很多的节点，我们可能更希望你今天来到《非诚勿扰》的舞台这件事，从今天开始，我认为应该算一个你的人生的节点。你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把你自己童年所有的你的成长、你的情感经历都坦诚给了他们，我认为这是一次告别，是和你过去的告别。对，是的。我认为你刚才说到你和你妈妈的关系的时候，我看到黄楠的哭的时候，我认为这是一场了不起的和解，不仅仅认为它是你和你母亲的和解，我认为这是你和你自己内心的和解。对，是的。